我的命是你救的。是那样说的。那他说什么？他说你用你的双腿把我的命救回来。哎呦，亮亮那个小孩子说的鬼话你也信啊？他一直以为她是那个《珍珠美人鱼》里面的露雅公主。他讲的话我当然相信。从小到大，亮亮从来没有骗过我。我不管你是怎么把我救回来的，我也不想要知道。我只想要问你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没有什么为什么啊，反正你不能死就对了嘛。你的脚这样子，我要怎么还你啊？谁叫你要还啊？爱一个人本来就是这样啊，哪有计较谁付出的多，谁付出的少？而且你死了，我姐怎么办？没错，我一直很希望你可以喜欢我，所以为了我姐，也为了不让我这个机会破灭，所以我一定要把你救回来啊！不要你现在这样子，你听得懂吗？在说什么？朱耀武，我姐现在等着你回去走红地毯，等着你回去举行结婚仪式。哎，你赶快回去啦！我们已经不结了。为什么不结？朱耀武，你爱的是我姐，我姐爱的也是你，你为什么不结？你为我牺牲这么多，你又这么爱我，我怎么结啊？你现在脚变成这样子，我要一辈子照顾你，我要想尽办法，我要补偿你。你说什么屁话？我不要你的补偿，我不要你的同情，你不懂吗？不要我，你爱的是我姐范佳佳，不是我。我拜托你回去好不好？你现在又想说你喜欢的是我，是不是？朱耀武，你搞清楚，你爱的是我姐，不是我。你爱的不是我。我不会让你走的。为什么不能走？你现在都已经知道你的命是我换的，我更是你跟我姐之间的绊脚石，我不能不走。我说过我不会再让你走的。你不让我走，你这样只是逼我做出更大的牺牲。晶晶，我不会再让你对我做出任何牺牲了。有，没有？我现在就是逼我牺牲掉我这辈子最重要的东西。大姐，快铁他！你在干嘛？晶晶，就这样，晶晶怎么会不见了？应该是把一切告诉你的时候。魔女。我们3个都是。太扯了吧！这世界上真的有魔女？真的啦，要5个，不然刚刚二姐怎么会在你面前变不见？
这世界上大概有2000多个家族的魔女，只是你们反而不知道而已。但是我们这个家族只剩我们3个了。等一下，先让我搞清楚一下。所以你们3个姐妹团圆之后住在我们家，是为了要继续帮助我们的家可以做到家和万事兴啊？耀武哥，因为你们都对我好好哦，我真的很不忍心看到你们天天吵架，还有在阿嬷面前演戏，所以我就拜托大姐跟二姐帮我用魔法。魔法？那你们常用魔法吗？可是我们怎么都不知道啊！不可以让你们凡人知道。魔女有3条戒律：第一，不能使用变来的钱；第二，不能透露自己魔女的身份；第三，不能跟男生发生关系结婚。那佳佳，你怎么愿意跟我结婚啊？因为大姐的想法跟我们死去的妈妈的想法是很像的，都觉得爱情跟婚姻是很重要的，所以即使是失去了魔法，不能当魔女，也都无所谓。不过我现在也没有魔法了啦，我之前不小心触碰了戒律，我用了今天变来的钱。我现在跟亮亮，我们2个都已经不是魔女了。我的魔法没有，都是那个朱耀威害的。哦，原来那一天你喝醉酒，跟耀威，难怪你哭得这么伤心呢。哎，那晶晶怎么办？她刚在我面前使用魔法，那她的魔法是不是也会消失啊？所以她刚刚才说啊，她为了你不得不做更大的牺牲。耀武哥，你发生意外之后，二姐她真的很难过，很难过。于是她就找了魔界跳蚤市场的小魔女。总之就是一个可以让魔女以物易物交换东西的人。所以二姐她就用了她的2条腿来换你的命。原本以为你跟大姐可以快快乐乐、顺顺利利的结婚，可是没想到，耀武哥，二姐她真的很爱你。耀武，你现在已经知道了一切，也知道晶晶是为了成全我跟你，所以才一再的牺牲自己。对不起，晶晶跟亮亮都是我的妹妹，她们2个都比我的生命还要重要，所以我不能跟你结婚，对不起。大姐，佳佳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体谅，也谢谢你的谅解。那我现在要怎么样找到晶晶啊？你们可以帮我的忙吗？你放心，虽然说我们2个现在都不是魔女了，但是我们一定会想出一个办法的。